Hello， 各位，我是严肃的 Ringo 姐姐。今天不是娱乐新闻，但是我很想讲一讲这件事情。这期视频我会带大家快速梳理一下阿里的女员工事件，以及微博热搜榜上面的话题演变和沉浮。阿里巴巴的一位女员工发文控诉，七月底被上司王某强制要求在台风天去济南出差。在谈完公事跟济南商家应酬的饭局上面，上司王某跟商家领导说，你看我对你们多好，给你们送来了一个美女。席间女生不断被灌酒，直到失去意识。济南商家一方的张某当时带这个女子去其他包间进行了，回到酒店第二天，该女子通过酒店的监控发现上司王某偷办了她的房卡，先后四次进入了她的房间。当天这名阿里女员工就在出差当地济南报了警，并且事件对她造成了极大的心理阴影。事发之后，她跟阿里内部的四名相关领导反映了情况。一位领导说，他知道这种业务性质的事情要出问题，他已经有意识的招男不招女了，还问这一名女员工，不喝酒的话，这次的业务能谈下来吗？大家可以体会一下这一名领导说的话。最后领导承诺三天会给他结果，三天之后这一名女员工等来的答案是，为了他的名声不能够开除王某。这名女员工坚决表示不用顾及他，他的诉求就是要公司处理和开除王某。之后又拖了几天，事情已经反映给了更高级别的领导，而这名女员工得到的新回复是，他们开除不了王某，处理不了这件事情。在一次次的被敷衍和拖延之后，这名女员工在公司群内曝光了此事，却被撤销信息，移出了群组。之后这名女员工在公司饭堂带着喇叭和传单曝光此事，被保安抢走她的东西，并且扬言要报警处理她。前面她反映情况的那几位领导也去了现场，有的在默默围观，有的让她冷静一下。阿里巴巴的话题在8月8号凌晨冲上了热搜的前三位，很快话题的讨论度不知道为什么急剧下跌。到了早上9点这个时段，阿里巴巴女员工被侵害话题有5797万阅读量，而阿里巴巴回应女员工被侵害的话题有5811万的阅读量，相差这么一点点阅读量，回应被侵害是热搜第一位，被侵害的话题根本不在热搜榜上面。中午时段，高位热搜话题变成了阿里破冰文化。破冰的意思是新员工入职的时候，为了拉近大家的距离，会进行一些游戏和问答。网上有传闻，阿里在破冰游戏当中充斥着不堪入目和入耳的内容和问题，而阿里公司三年前就回应过这个传闻是谣言。也就是说，中午的热搜从女员工被侵害的话题突然变成了阿里辟谣不实破冰文化的传闻。之后热搜榜还出现了马云这样的跟事件弱关联的话题。接班马云快满两年的阿里 CEO 张勇在阿里巴巴内网发文回应，震惊、气愤、羞愧。他说，人事团队和相关主管都有责任，都应该为冷漠和不及时处理道歉，大家必须有触动、反思和行动。阿里巴巴集团市场公关委员会主席王帅回应，自己痛心疾首并且失职，但阿里不是如此的。济南警方通报正在调查此事，阿里巴巴则回应涉嫌员工已经停职接受警方调查，并且成立了公司内部独立调查组调查此事。济南的商家也声明涉嫌员工已经停职接受警方调查。很快，阿里巴巴和阿里巴巴回应女员工被侵害的话题也从热搜消失，一度热搜榜没有任何阿里巴巴的相关话题。到了晚上，热搜话题变成了6000名阿里人关于807事件的联合倡议，以及阿里女员工食堂视频。首先，什么叫做807事件？这名女员工控诉的事情发生在7月27号，并非8月7号。从这两个热搜话题提炼出来的关键字有阿里人、807事件、联合倡议、女员工、食堂视频，没有任何的负面词汇，尤其是被侵害这个关键字被807事件所取代。24小时之内，阿里巴巴女员工被侵害的阅读次数达到了6.8亿，话题不在热搜榜。而6000名阿里人关于807事件的联合倡议阅读次数2.3亿，直到我写完稿的8月9号凌晨，仍然处于热搜第一名。在这里，我还要带大家看一看2021年公布的2020年微博年报。年报显示，新浪是大股东，持股44.7%，持股29.8%的第二大股东就是阿里巴巴。年报还显示了2020年微博来自阿里巴巴的广告收益是1.52亿美金，加上阿里的一个子公司又带来了3660万美金的收益，总共是1.886亿美金，约合人民币12.228亿，占了微博2020年总营收16.899亿的11.16%。年报当中也写到，阿里巴巴是我们最大的客户以及重要的战略伙伴。
这件事情到底是企业文化、饭桌文化还是破冰文化的问题呢？在所有这些问题之前，难道不是一个法律问题吗？我看到很多评论说出了问题应该报警，当事人确实已经马上报警了，我相信警方很快会通报调查结果。但是站在公司的范畴，如果这一名女子所说的属实，请问她的上司和人力部门在保障员工权益甚至安全上面有发挥到任何的作用吗？为什么一名女员工会去食堂拿着喇叭和传单曝光事情？另外，我们都可以思考一下，微博是一个什么属性的平台？大家可以评论弹幕留言，在你眼中微博热搜又是一个怎么样的存在？如果资本能够控制舆论，那舆论还有什么意义呢？你对这件事情还有什么意见？欢迎在评论弹幕留言。喜欢我的视频也可以点赞关注。我是 Ringo 姐姐，我们下期见，拜拜。